这台奔驰 C260已经折腾了1个 W 了，问题都还没有解决，就是因为早上启动咔啦咔啦响，加速的时候呢有点低沉，有点发闷。现在问题已经解决掉了。这台奔驰 C260在奔驰店坑了1万多块钱。之前呢，机油格底座漏油，换了个机油格底座，换完以后呢，链条声音响，咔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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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加速加不起来。然后跟他说是链条轮坏掉了，把链条轮换了以后呢，还是嘎啦嘎啦嘎啦响。跑我这儿来一看，其实链条轮都没问题，就是机油少了。换过机油格底座以后，机油缺了以后呢，它没加回去。而现在的车子 VVT 系统都是靠机油作为媒介的，它机油少了以后，你再好的链条轮它也不参与工作呀。早上启动哗啦哗啦响，链条跟链条轮子都已经在别家换过了。拔出来看一下，一点机油都沾不到了。常年用原厂机油，还算比较干净。空间差，原来没洗过啊，这个油。这奔驰也能漏油吗？还有多少油看一下。总共应该是6升机油，放出来只有3升半，难怪链条轮子会响，没油了呗。洗干净吧。使用0W40的美孚全合成机油。熄火掉，重新来。现在声音就正常了。那个，你上次换过机油格底座，换过那个链条轮之后，机油下面有没有洗过这么多油？然后那个机油放出来只有3升半，你说没有声音才怪呢。其实你这个链条轮也白换了，根本就不是它的问题。那反正我给你机油换掉就行了，好吧？其他没什么毛病了啊。好，回头来。现在这个车应该开起来舒服了吧？很舒服，很轻盈，油门加上去很舒服。那基本上就搞定了。